大家好，我是平哥，是依然老师带平哥来这里干嘛呢？采山树。Hello， 大家好，我是依兰老师，我们是狮子乡，我们位于狮子乡的一屯部落。那你们现在所看到的是狮子乡应该说是全台湾目前栽种区最大的范围，就是狮子乡。那我们带平哥今天来我们家自己的山蔬园，随他采。这个哦，真的可以让平哥随便采哦。对，随你采，高兴就好。平哥就不客气了哦。请便。好，因为平哥哦曾经有看过那个山蔬哦都长在树上。可是哦，有很多人哦，都拿那个很长的镰刀，把整株都割下来，因为哦要采山蔬，那一株山蔬就坏掉了。我们要保护哦我们台湾的环境，知道吗？好，我们要去采山蔬了。像一般我们山蔬在采摘的时候，我们会采摘它的嫩叶的部分。嫩叶的部分就是我们如果说我们不太熟悉，我们可以看它的背后。有长到黑的地方是属于比较硬、比较老的纤维比较粗，所以我们就会跳过它。我们从上面这边之后把它折起来就好了。哇，对，好吃的声音哦！它也是好吃的声音。对，我们就是这样子采摘，这样子，因为其实我们的手可以去辨别它的嫩度，就直接这样采摘就可以了。哇，篮子里面漂亮哦！今天的平哥的小懒篮哦，应该很快就可以装满满的。那这个会不会太小了？这个也可以，但是我们会跳过。哦，这个会跳过哦。对。好，就采这个这样。对。从侧边往侧边走。从侧边啊。对。哎，对呢，很快呢。这个也可以。哇，这个好像比较粗了。这个叶子还太小。哦，他们采的速度好快哦，哦，习惯了啦。看看，平哥一下子就采这么多了，可是哈，他们采的更多。这个都没有黑色，你就可以看你怎么采。哦，我采的好丑哦。不会啊，扯到它的叶子了。没关系。因为我们在采的时候要把叶子给它折进去，这样就不会把它叶子用坏。哦。对。你要不要再采看看？好，我再采这个。谢谢。
对，这样就可以了。谢谢。可以提了，我帮你拿。在这个森林里面工作哦，很凉哦，很舒服，又没有太阳。看看，尤其哦，阿妈刚才哦，帮平哥采了很多，够吃了。好了，我们不要贪心，哈哈。我们在折的时候，我们会把那个外围收得很漂亮，因为如果说没有收好的话，你看它折，橡皮筋下去之后，山苏都会坏掉。会掉，这样也很搞刚呢。对，所以我们长绑习惯之后，平均大概30秒可以一束。这个头要对齐，对，头要对齐头，位置一定要对。如果说要订购我们山苏及山苏面的话，可以 FB 搜寻我们的一屯好物，一屯也就是一屯部落好玩的物品。然后我们其实10%的收入会回馈到我们的部落客服班，以及照顾我们的长辈，再做一个回馈机制，就是让他们在可能因为条件下没有办法申请一些经费的时候，我们会运用这样子的费用去贴补这些孩子可能在经济上面，或者是说这边的学子出去读书，在宿舍上面缺乏一些物品的时候，我们会运用我们的回馈金来去帮他们做购买的动作，让小孩子在读书，让长辈在照顾上面无忧无虑。大家哈、喜欢吃山苏，还有山苏面的，就不用客气啦。那平哥要把山苏带回去交给妈妈了。好，谢谢老师。谢谢。走了。你看这山苏哦，还这么翠绿，这个算是哦。产地直送到家哦，还有这个山苏面，我们呢就期待妈妈的料理哦。
哇，这个三叔干拌面看起来哦就很好吃了。这个面好 Q 哦，这个面哦应该有经过日晒哦。这一叶三叔，还不错。你干嘛？你要吃啊？哦，漂亮。妈妈制作的这个葱姜酱哦，搭配这个面哦，妈妈好棒棒哦！来吃，快吃快吃！嘿嘿。哇，这个不错。你看看，这个是胡麻酱，哇，很脆。哦，真的很脆。想吃三叔吗？接下来是三叔的产季哦，可以向依然老师他们的官方网站购买哦，知道哦。真的好吃的，今天谢谢大家，喝完了，吃了一大碗面了，该休息了。搭配个小鱼干。明天还要再吃哦，很爽啊！记得订阅哦，按赞、分享哦，好，拜拜。平哥明天的便便应该会很漂亮哦。